欣赏动漫魅力，撩拨你的心弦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女神聊电影，大千世界无奇不有。今天小编就为大家带来一部女孩的身体缩进脑壳，嘴里长出阔鱼的猎奇短片。西子是一个阳光乐观的女孩，可是最近她变得沉默寡言，语言也没有办法组织清楚。美娜对于她这种状况感到不解，出于同学间的友情，美娜来到了西子家看望，却发现西子父母在后院处理一些阔鱼。阔鱼是一种像鼻涕虫一样的软体虫子，它们会滋生在一些潮湿的地方，不过院子里面出现这么多的阔鱼就显得有点不正常了。这时母亲发现了美娜，于是就把她带到了西子的房间。此时的西子完全像是变了一个人，还戴着口罩坐在床上。母亲询问西子是不是不舒服，但是被西子给推开了，这可把母亲给吓坏了。于是西子张开了嘴巴，而嘴巴里面竟然爬出了一条阔鱼，仿佛和西子连为一体了。母亲和美娜都被吓傻了，他们的尖叫声引来了父亲。父亲看到之后就建议把西子放进装满盐水的浴缸里面，因为阔鱼怕盐，这样才能够把它给杀死。父亲还让西子把嘴巴给张开，这样才能彻底的杀死阔鱼。可是西子在浴缸里面躺了很长的时间不见出来，意识到不对的母亲赶忙过去查看，可是浴缸里面哪还有西子的人影，有的只是她的睡衣和一个头颅。母亲认为西子的身体在盐水里面泡的时间太长缩水了，于是开始放清水想要解救西子的身体，却不想西子的身体没有救回来，反而让嘴里的阔鱼活了过来。她从容地从浴室里面爬到了后院的树上，西子的头成了阔鱼的壳，被背在了背上。从此后院成了阔鱼的天地，如果有人靠近这只带壳的阔鱼，他们就会用壳上的眼睛一直盯着对方。故事到这里也就结束了。看了这期的节目，相信你也知道了杀死鼻涕虫的方法，不过还是尽量不要尝试，因为它们也是有生命的。感谢收看本期视频，喜欢不要忘记关注转发哦。